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一聊车用电脑。这一颗是1G6手排 VTech 的。这个还要当时买的价钱。怎么说？早期的电脑其实很简单，我是知道有的它是必须要拆下来送去烧，要烧晶片的内码。然后像喜美啊、136，他们那个是可以换晶片，就是里面有一颗晶片，它可以拔下来，然后更换成你需要的厂牌规格。像我之前有一台136，我记得我那时候那一台是换瑞星达纳米的晶片，然后另外一个朋友他是换 AC 的。其实当时那时候换那种晶片，说实话，我们价交换着开，并没有太大的差异啦。因为毕竟那时候都贪便宜啊，可能都买copy的拷贝的，所以搞不好，卖方就是搞不好是同一个晶片，然后他就说是不同的厂牌。当然了，这个我们不是很懂，只是改晶片都有它的效果在。那以改晶片来说，当时的车辆，我们的车改晶片都是为了破转速，因为车辆它出厂都会有一个安全值，比如说它会限制你的引擎转速啊，或者说会控制喷油量啊，等等。那这一颗那时候是换 Spoon 9000转的。其实这一颗我已经印象没有很深了，因为这个真的非常久了，可能30几年有咯。然后这颗我没记错的话，那时候是车子卖掉，然后为了卖一个好价钱，因为以前在车辆买卖，除非是对方也是私货的啦，就是但是这个几率很少，一般都会说你改那么多，车子一定毛病很多啊，然后都有超啊，所以那时候车辆在买卖，多半都会尽量把车子还原，就是把车子尽量的恢复到比较接近原厂状态，然后一些可能看起来可以让车子比较漂亮啊、比较帅的套件会留在车上，借此稍微提高点价钱，然后基本上引擎周边的东西会拆的多半都会拆啦。其实以买卖中古车来讲，我是觉得，如果假设你认识车主，你对他的开车习惯，对他照顾车辆的细心程度都很了解的话，其实买这种车反而会省很多。因为当然不是每个人都那么照顾自己的车辆。其实我后来我的136卖掉的时候，我的东西几乎都没有拆，然后价格卖得很好，因为对方是私货，都是熟的朋友啦。然后他也知道我自己对我自己车子的要求，所以他知道我车子都顾得很好，所以他比一般人出的价钱还高，然后把我那台车接手。像以早期的车辆，就像我刚讲的，像这个
这个就是可以拔起来，就是你把原厂的拔起来以后，然后换上你需要的晶片。像这一颗是标榜就是破转速嘛，然后当时的电脑很简单，它可能就是只控制转速啊，或者说喷油量啊，譬如说可能线转以后的喷油量诸如此类的，因为限制转速的手段有很多种，有的是控制喷油，有的就是控制它依照你的发电吧，好像我不是很清楚。那除了改装原车电脑以外，那时候还流行装 AFC 啊，然后还有什么很多。以西美来说，装可改变喷油时机，就譬如说你急转到急转要加多少油还是减多少油的那种外控电脑，还有更改 VTEC 开启时间的电脑都有。那时候最主要就是车电脑本身稍微动一下以后，就是以你车辆改装的程度再去加装很多周边的一些小的控制电脑，那个其实也不能算电脑，应该就是一些电装品。那慢慢的到后来有出 Image， 就是外挂电脑。那外挂电脑它基本上多半都是它可以取代原车电脑，但是当时的资讯，其实那时候电脑没那么现在像这么普及，所以而且像那时候外挂电脑都非常贵，所以装的人比较少，多半都是可能有点钱，或者说真的已经疯狂到某个程度，热血到某个程度，会去改装外挂电脑。然后像现在的车辆，因为像我常讲，现在车子我们都简称是电脑车。那电脑车顾名思义就是它车上的电器用品非常非常多，它可能一些监控 sensor 啊，一些控制的这种应该算电路板或者电脑之类的东西，反正它控制车辆运算的东西非常多，所以现在车辆的电脑都比较先进。那现在电脑多半都是有 OBD2 接头，或者说一般的改装店它都会有对应的插头。简单说，现在的车电脑都是属于可程式电脑，然后早期这种都是必须，就是你没办法重新去写入，你必须更换晶片。像我刚讲的，早期有一种就是它是焊死的，那种就必须送去给它做解焊，然后用焊的再把你要的晶片焊回去。然后像这种 K6 啊、K6、K8、136，很多车它都是属于可以拆装，你只要把这个拔起来，再换上去就可以了。那现在的车辆多半都是可程式电脑，你可以透过外部的电脑进去里面做编程，但是基本上你写程式这个 know how 很重要。像我有时候会跑去看人家写电脑，那个真的有时候看不太懂，他要看的东西很多，譬如说他会先接你的 OBD2， 或者他就是必须先连接上你原车的电脑，在电脑都没有更动的情况下，他会依照你已经改装上去的东西，然后下去读出它的数据。譬如说你可能改装了加大的涡轮，或者说你是自然吸气车，你改了进气系统、排气系统，然后可能也改了点火系统，很多东西它必须去重新读取
这些改装品对原车的影响，然后进而去重新编写电脑必须在什么状况下做什么更动。譬如说可能你像刚刚讲的改装涡轮好了，你的涡轮的正压值变大了，那相对的就是进气量变大，那它必须重新去编写，它必须按照你的转速的波动，然后去根据你这个转速的波动，它对原厂电脑在那个转速下，它的供油一定会变得比较薄，它必须重新去编写它那个喷油量，或者说可能很多啦，那个牵扯到很多东西。比如说以喷油量好了，我们单纯的自然吸气车喷油量点火，它多半都是根据像那个曲轴感知器啊、吞轴感知器啊、海洋感知器啊，甚至那个空气流量计啊，它会根据那些所有的讯号下去做判断，它在什么状况下要喷多少油。那相对的，现在的可程式电脑方便的就是你不用把它拔下来，基本上不用拔。可能在除非你要做解焊的动作，要不然都是在原车上就可以，透过一些特殊的接头，然后就可以重新做编程，方便了很多啦。但是我相信可能没有太多的朋友有那个能力自己重新编写，多半也还是都必须送去给外厂，给专业的师傅下去做重新的编写。那有的听说是可以，你直接可以买人家写好的程式，就譬如说像大陆他们最喜欢讲的一阶二阶，它会依照你改的东西做一个比较笼统的，它会写出一个比较适应范围比较广的程式，然后直接就在网络上贩卖，然后你付钱以后，他把这个程式传给你，然后你再透过 OBD2 接头，然后传到你的车辆上，他会跟你讲什么车辆的步骤是什么，他们那种比较专业的都知道。那就是你重新把你买回来的软体灌进去以后，那你的电脑的内部的程式就是你买回来的程式了。那是没有错，那个程式目前这样感觉应该是很快速很方便。问题是其实电脑的编写真的没那么简单，如果真的那么简单的话，那一些专门在帮一些改装车或者有特殊需求的车主的车辆做电脑重新编写的那些工程师，我看都饿死了。只能说现在的车电脑的改装非常简单，但是你必须量身定做，你必须以现在来讲啦，就像我刚讲，几乎每台车它原厂都会有一个保护值在。然后像早期我们的车辆，像 EG6 啊、EKC 136那时代，就是多半车电脑就很单纯，它可能就负责线转啊、换挡啊那些供油，然后可以跟动的东西也不多，所以才必须透过我刚刚讲的那些可能改变喷油量啊、改变 VTEC 的开启时间，甚至然后像点火那些东西，可能就是要透过 MSD 那一类的东西下去做跟动，所以变成说以前的电脑比较简单，它只负责一样东西，然后其他的东西就是靠其他的电装品下去做跟动。那现在的电脑变成可能一颗
一颗电脑就负责了全部，所以现在的电脑改装会比较方便，而且现在的电脑改装，以前我们的电脑改装多半都比较属于你车子的硬体都改装完毕以后，比如说吞着换完了，然后可能进排气扫完了，压缩比加完了，诸如此类的，最后才会去动到电脑。反倒是现在的车比较可能稍微性能一点的车辆，电脑的改装可以原车都不动的状况下，就直接做电脑的编写，这个对车辆就会有某个程度上的影响的改变。当然还是建议就是你确定你的改装方向以后，然后当那些改装品都上去以后，到了一个程度以后，再下去做电脑的修正，这个对引擎的改装表现，甚至改装后的寿命会比较稳定。然后回到电脑本身的话，我只能说这个东西并不是一般人，我相信不是一般车主或者只是普通热血的朋友就能解决的问题，所以电脑的改装还是建议就是给专门的店家下去做调教。当然了，也是找比较有口碑、有店面，然后负责任的店家，这样子对双方都有好处啦。他听得懂你说你要求的是什么，然后他写完以后，如果你不满意，你再当然电脑任何改装完一定下去做路测，然后你说出你的觉得哪里不妥，或者说哪里怪怪的，他可以马上做修正。然后也对售后的一些保障会比较安全。好了，那基本上车电脑我能介绍的就大概就只有这样子了，因为我不是专门搞这个的，所以说今天有关车电脑的介绍就到这边咯，谢谢各位，拜拜。